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静。想要了解最新家电与电视产品，记得多多关注我们，也可以来店里看看我与超可爱的阿财，一定要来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麦氏音响的 YouTube Channel。那这次呢，我们要为大家来介绍 BenQ 最新推出的 GS50 Full HD， 然后行动智慧投影机。那在之前的影片，其实我们已经有拍过一些，就是关于吉米 Mogo 系列，然后 Mogo Pro， 然后 Mogo Hello， 然后接着我们还有拍摄这个 BenQ 的 GV30 微型投影机。就是如果没有看过的人，强烈推荐你到之前的影片看一下。好，那这台 GS50 呢，它跟之前的机种又有什么不一样呢？就让我们快速来带大家了解一下。首先呢，在机器的内容物部分，就是你买 GS50 的话，原厂会附赠一个这个细行包，细行包蛮重要的，就是你出去玩的时候，对我这种强迫症的人来讲，我就是一定要把它放在一个非常刚好的包包里面。接着，它会附上一个遥控器，就是这台 GS50 它是有内建。应该说它有内建安卓系统在里面的，所以你就需要遥控器，然后去做一些选歌啊、打字啊的功能。然后会有一个充电器，这变压器，然后变压器它是吃8字电源线的，原厂会附上。好，讲完了配件，接着来讲它的一些按键。按键部分的话 ，GS50 它的正上方就是4个按键，电源，然后音量大小声、蓝牙配对键，就是常见的配置。正前方就是整个投影机的，就是投影的灯源，然后下方呢，它会有一个按钮，你可以按下它之后做一个15度的高度的调整。在机器的旁边呢，它会有一个防尘盖，然后你把它拨开之后，你就会看到 HDMI 的输入，然后 USB 大 A 孔，然后 USB-C。那特别要讲的是，这 USB-C 孔还有2个功用，一个是当做它支援这个 Display Port， 所以你有 Mac， 你有笔电可以接。然后第二个就是说，它还支援这个 PD 45瓦的充电，所以我觉得这功能真的是非常重要。你可以用一个，假如说你手边的行动电源，然后支援这个 PD 45瓦充电，直接接上它的充电。我觉得对微型投影机来讲，充电的这种随身充电的功能是非常重要的。就很奇怪的是，我以往在看微型投影机产品的时候，就大家都不做这个功能。但是其实以我的使用经验来讲，你一个随身投影机，它用电池用个3-4个小时已经是很厉害。那你人在，假如说我去露营玩，我不可能随时都找得到电源啊。那我在家里用的时候，其实我也不一定想接电，为什么？就是我还要找电源孔，然后那线还要拉很长，用起来整个就很烦。所以这个时候你准备一个就是好的行动电源，然后直接放在 GS50 旁边，然后用充电线接着，随时都可以用。然后你也不用怕说今天很高兴的带着机器去朋友家玩，然后结果没电。你们要玩 Switch， 大家要看个什么要看个 Disney Plus， 然后没电就很扫兴。好，那接着它还有一个耳机孔。那我觉得很多人觉得说奇怪，要做耳机孔干嘛？就是我觉得对 GS50 来讲，耳机孔就是因为它的喇叭本身呢超级大声，所以这耳机孔就是如果你怕找到人，你要用耳机。好，那我们刚刚讲到说它的喇叭超级大声，到底有多夸张呢？它账面数据是写20瓦。但如果有机会，你一定要现场体验一下它这个喇叭。我刚拿到的时候，我在办公室，我音量开到30，我在办公室里面播周杰伦的歌。我跟同事讲话就要讲超大声，然后我在家里面用的时候，晚上就是10点11点，我音量开到20几，我基本上我就有点担心被邻居检举。好，然后它的喇叭超级大声之外，我觉得其实它的音质也是不错，因为它做这么大。我觉得它喇叭的设计就更有空间，所以它的人声做的是非常不错的。然后对比 GV30， 就我以前说过 GV30， 它开大声可能开一半，然后7成8成会开始有点破音，但是这个在 GS50 上面是不会发生的，就是你音量开到7成8成，它还是一样的清晰。所以 GS50 的喇叭我真的必须给它100个赞，这样子真的是它在这个所有的微型投影机里面，我觉得真的是大声又有非常饱满的音质。好，那接着讲它的电池续航，我使用的经验就是我把它晚上我去运动，然后我就把它亮度调在大概47，音量调20，然后就一直播 YouTube， 我播那个 Lo-Fi Girl 就是音乐，
然后我回来的时候，我发现它的电量还有剩大概 75%， 所以正常用个3个小时应该是没有问题啦。好，那接着来讲它的画质，它就是 Full HD 的画质。然后关于一些投影的规格来讲，它支援垂直方向的校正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你垂直方向，你把它上下举的时候，它都会给你一个长方形。然后左右的侧头的校正的话，它要手动。所以简单来讲，你上下随便摆，它都帮你校正好。那左右乱摆的话，你就要手动做校正。好，那接着来讲它的亮度，它的亮度是500 ANSI 流明。很多人会觉得说500 ANSI 这好像有点少看到这数字500就觉得很少。那我必须坦白讲，就是大家都幻想说可以白天或者是可以开灯看投影机，我必须要讲这个幻想是不现实的。你用到就是10几万的投影机啊，你室内开灯看，其实都是很不 OK 的，就是已经加上看光幕啊，什么该加都加了，就是不 OK。所以你要用投影机，基本上你就要有个觉悟，就是你房间要够暗。好，以我使用来讲，它的投放比是 1.2。我举个实际使用的案例，我在我房间投，然后我人大概1.8米左右，然后我手张开的距离投放墙面，我觉得大概可以投个50到55寸，我觉得还就是大概是这样的大小。然后这样的大小，我也是觉得说，以我来讲，其实我看很多 4K 的素材啊 ，4K 的笔电，就是在机器 Full HD 的画质投到50到55寸，我觉得是还够用的。那至于说投到比较大，我可能觉得又开始从70几寸开始，那个画质就，当然我个人的观点我是觉得不行啊。但是有时候想想，像我觉得这台很适合看一些，假如说你玩 Switch， 它本身就 Full HD 嘛，根本没差。或者是你看一些音乐的这种 live 表演，其实都就是我觉得它蛮享受的，因为很多音乐 live 的表演，它本来就是 Full HD 录制的啊。那重点就在音乐。好，那模式呢？色彩模式方面 ，BenQ 有提供几个模式可以就是大家去选择，但是跟 GV30 一样，就是它的明亮模式真的是绿到爆炸。就是我有用 iPhone 录一下给大家看，那个完全是没有改，所以就是 BenQ 应该要把这个模式稍微修改一下。就是在下一代产品，我觉得就这个选项真的要给大家好好改一下。然后声音的方面，我觉得基本上 GS50 它的声音模式，你调标准剧院都还 OK。我个人就喜欢剧院，因为剧院的人声它就是会调的人声比较靠前一点。好，那它也有我刚刚讲说它有安卓的系统在里面嘛，所以就是你可以拿它看 YouTube 啊，也可以拿它看 Disney Plus。很多人常常会问说，那它可不可以看 Netflix？ 我必须讲，你现在的微型投影机的产品，基本上都没办法直接拿它来看 Netflix。就是我不知道之前听谁讲，就是他们为什么 Netflix 不直接在这种微型投影机上面，就是直接让它授权使用？就是可能大家会觉得很荒谬，就是也许在某一些地方，他们就怕说 Netflix 怕说你就直接拿投影机，然后做个露天投影院，然后投给大家看，这样就是当然我觉得这在台湾可能很难发生了，但是这也是我听到一种讲法。好，简单来讲就是现在目前的微型投影机，你要看 Netflix， 你就必须用一些第三方的外挂的这种软体，像是 Kodi 或类似之类的，就是你没办法原生使用它，所以这就是微型投影机的宿命。好，最后最重要的就是价格。价格的话，目前这台定价是23,900，那对比同级的 Full HD 产品，我觉得是差不多。然后重点就是来了，它的保固是3年，一般的微型投影机大概保固都是1年。那电子产品你也知道的嘛，就是保固3年的话，代表你使用它来讲就是更无后顾之忧。然后加上它的本身支援 IPX2 的防水，然后还有70公分的防撞击的这个测试。当然，我相信没有人拿你花了就是1-2万块把这东西买回家，然后你拿它去淋雨，拿它去撞击这样子。但是就是坦白讲，就是这样的设计，让它的使用年限，我觉得是更加分的啦。好，那这次 GS50 的开箱影片就到这边。我们一样就是，如果你截图我们的 YouTube 订阅的画面，然后传到我们的官方 LINE 或者脸书，小编这边就会给你一个粉丝专属，就是麦氏粉丝专属的优惠活动价。然后您在购买完成之后呢，我们还送您一条 HDMI 线，就是它 7.6 米的光纤 HDMI 线，就是这个非常实用。因为投影机呢，假如你放在前面桌子上，然后你就可以把线接到沙发上，接到你电脑，接到你的游戏主机，就非常实用。
好，那欢迎关注我们的麦斯音响的频道，然后之后我们会录更多关于音响、关于电视、关于微型投影机相关的影片。那我是 Alan， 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